今天呢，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个新的技术啊，来自于阿里，叫做 LHM，什么意思呢？就是跳舞的这个数字人。那么这个技术有哪些特点呢？我们可以总结出来，大概有这么几点。第一个就是非常高的面部一致性，也就是它可以保证这个人脸呢是不发生任何变化的，而且呢，即便当这个人脸比较小的时候呢，也可以什么呀，非常好的把它展示出来。另外的话呢，它支持的动作呢也是非常精细的啊，你会发现这个人物的点头啊、摇头啊这样的动作呢，其实都可以非常好的给它展现出来。另外的话呢，就是可以预测背面啊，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只能看到这个人的正面嘛，对吧？但是呢，即便有一些背面的这样的动作，它也可以非常好的把那个你看不见的那个部分给你补全，所以说呢，这方面的能力也是非常高的。另外的话呢，就是它支持视角的变化，因为我们一般的跳舞视频都是什么呀？都是这个相机直接怼着你，不能叫怼着你啊，就是相机是固定的，是吧？然后呢，大概是平视你的这样一个角度。但是你会发现啊，这个呢，它是可以产生视角的这个变化的。另外的话呢，其实它不只是跳舞，跳舞当然是我们做视频非常好的一个落地场景。其实呢，任何的动作都是可以的，在这个视频当中看到打篮球的这样的一些动作。另外的话，就是速度非常的快。那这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技术的一些优点啊。那么这个技术之前呢也有类似的技术，其中比较有名的叫做 Make Motion，而且呢 KG 大神把这个 ConfUI 的扩展呢也给它什么研发出来了。其实这个的效果呢也是不错的，我们可以简单来看一下。那我在 Running Hub 上呢给大家做了一个工作流，大家可以通过 Running Hub 点 AI 进到这个平台，然后点击左侧的工作台，就可以新建和导入你的工作流了。大家现在看到呢，就是Make Motion 的一个效果。那我们需要上传什么呢？大家注意，你需要上传有一个视频，这个呢主要是这个动作的一个引导，是吧？下边呢需要上传一张图片啊，这个图片呢我们尽量的和这个视频的比例是一样的。那比方说我现在都是把它缩放成了576和1024，然后经过这个采样器。哎，我们就可以生成对应的视频。当然，这个引导呢，还是靠姿势来控制的，对吧？大家看一下。而且这个的技术底层呢，其实是基于谁啊？DSVD 啊，所以说呢，效果还是不错的。那为了让大家看得清楚呢，我们现在把相关的几个部分呢，都给它什么？都给它连到一块儿，你可以看一下啊。首先这是参考图，这个呢是动作视频，这个是出来的 Open Pose。这个是最终的效果，它的速度呢也是非常快的。我现在是多少帧呢？我们一共取了128帧。那我现在给大家运行一下，大家看一下这个速度啊。现在在加载视频，哦，现在在生成姿势，现在呢开始采样。大家看一下，现在呢就采样完了啊。我128帧大概用了7分钟的时间，这个时间相对来讲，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啊。不算很慢，但是呢，我们还是说它有一些问题。你看都有什么？第一个，它的面部保持其实不太好的，能看出来吗？而且手这个地方，先不用说手啊，最起码脸这个地方看起来这个真实度是不够的，对吧？这是一个比较大的问题。当然呢，我们可以通过一些手段来修复，达到比较好的这个效果。那么大家看一下，这是我之前修复过的一些效果啊，其实都还是非常漂亮的，对吧？但是呢，由于是 Animate Diff 修复的嘛，所以说这个整个的感觉呢，可能还有比较强烈的这个 AI 的痕迹。这是我们说的这个技术啊。那它的问题呢，我们也看到了，就是说它这个面部保持不太好，是吧？另外采样速度相对来说呢就慢一些。所以说 LHM 主要是解决了这两个问题。那我们再看它这个描述的时候，你可以看一下。他说，由于几何外观和变形解耦的模糊性啊，所以说呢，从单张图像来创建一个运动的人是具有挑战性的。而且呢，我们之前主要是用在这个静态的人体建模上，比较好的解决这个方法就是使用 3D 扫描的这种方式。但是如果用这个的话呢，就会使我们的成本变得很高，因为你最起码需要有一些这个补货的设备，对吧？所以说呢，这个技术。就是 LHM，它其实呢是将整个的这个人给它建成一个 3D 的模型，3D 高斯分布的模型，而且是一个高保真的。那这样的话呢，它就可以有比较好的面部特点，
也会有比较好的这个动作出现，而且呢，我们可做的动作不单单是正面的，也可以有背面的，对吧？这就是这个技术啊，它带给我们的。另外的话呢，它还有一个非常大的特点，就是速度非常的快。我们可以通过这个 live demo 进到包包脸上，可以试一下。你注意进到这上面呢，我们首先可以上传一张图片，当然你可以用它现有的啊，比方我们用一下之前的这个，然后呢，你可以用它的一个视频。我们选一下哪吒这个，下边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动作啊。那我们直接来生成一下，大家看一下效果。我们点这个 generate， 那现在呢就采样完成了啊，它会有一个处理好的图片。那下边呢有这个跳舞的这个视频，你看一下这个面部就非常的自然，对吧？但是你注意啊，它这个手这个地方其实还是有些问题的，通过这儿我们大概也能看到。所以说呢，你会发现啊，它生成的速度呢也比较快，而且比较好的保持了这个面部的这样的一些特征，比 Make Motion 呢其实质量呢要好很多。那下边我们就来解释一下它为什么能达到这样的一个效果。大家呢可以点一下这个 paper 啊，我们看一下它的原始的论文。这里边比较有价值的就是这张图。那我们说一下啊，就是它的技术创新点都有哪些？它的第一个创新点呢，其实是对头部呢进行了一个什么？进行了一个特殊的编码啊，它叫头部特征金字塔编码。那金字塔模型呢，大家应该都知道啊，我们经常用的 FPN 就是一个典型的金字塔的模型。那这个模型的话呢，其实是一个特征提取的方式。那我们拿一张图片，然后可以对它进行卷积啊，当然这个卷积你可以是2×2的或者3×3的，每卷一次啊，它就会缩小。那么所以说呢，这个形成了一个金字塔的这样一个结构，然后每一个这个大小的图片其实代表了图像的一个特征。那么传统的这个面部重建的时候是直接啊拿最后一层来当成特征编码啊，或者叫当成 token，然后进行什么啊进行输入。那这样的话其实就丢失了比较清晰的状态下，因为我们知道这个图片越大它越清楚嘛啊，你只拿最后一个，其实只捕捉到了最主要的特征啊，清晰度是不够的。所以说那这种金字塔的特征编码器，其实呢，它不单单是取最后一层，它会把中间的这几层全部给它什么，给它取出来。这样的话呢，既有高维度的特征，也有低维度的特征，重建起来的话就会更简单。所以说呢，这是它第一个创新的部分。那我们在论文当中也能看到啊，就是这个 HFPE，就是这个什么，就是这个面部的编码器，它需要把脸呢单独给它拿出来，然后进行编码。那这种金字塔的编码器呢，它也采用了一个现成的什么，现成的一个模型啊。那这个模型也非常有名，叫 DinoVR 啊，是一个非常棒的特征提取的模型。那么它从它的第四层、第11层、第17层和第23层，分别拿这个特征，然后把它融合起来，来重现面部。所以说呢，这个效果就会非常的棒。另外你要注意，它还有一个啊，叫做 SMPL，这是一个什么呢？这是一个高斯的人体模型。那么这个模型呢，我们会将上面的每一个点啊，然后跟这个人物的特征给它关联起来。所以说呢，它其实呢不是直接生成视频，它最终呢会拿这个人体模型的模板生成一个 3DGS 的模型，也就是你会发现这儿有一个模型，就像我们 3D 建模一样。那么这个建模的过程主要用到的就是最主要的这个核心组件啊，叫多模态的头部人体的一个变换器，那这就是这个阿里自研的。然后我们会把人体的全局的信息，这个身体的信息和头部的信息，包括我们这个模型的模板，然后拿过来重建出来一个模型，然后呢，再根据我们的姿势、面部表情以及关于镜头的一些信息给它，然后利用这个模型再来生成各种各样的姿势。所以说呢，它可以生成的姿势就有很多。你看有那个打篮球的，可以转身，是吧？而且呢，面部呢也得到了比较好的一个体现。所以说呢，你会发现这样一些创新的手法呢，就使得这个模型呢，它的可用性啊、清晰度啊就变得更高。关于它的安装的话呢，我没有给大家详细去讲，你可以点开它的 GitHub 的页面，然后呢，按照下边的去装就可以了。那我个人觉得呢，这个装起来是比较简单的。我看一下，首先呢是把这个克隆下来，然后在 Windows 下边安装呢，它给你准备了一个 BAT 文件，
重点是装 CUDA， 它目前的 CUDA 的版本你看一下是121，如果你要是118的话呢，啊，你可以采用下边这个形式，但是下边这个它应该是一个 Linux 下边的命令了，是吧？不用管，就是大家如果在 Windows 下边就可以这样去装就行了。然后呢，我们可以通过这个 app.py 打开一个类似于抱抱脸上的那个网页端啊，就可以使用这个模型了。模型下载你需要手动去下啊，就是当你下载了所有的模型之后啊，你整个项目的目录大概是这样一个结构，你可以自己对比一下，你不知道哪个放哪儿啊，你可以照着这个去试一下。那我呢就不给大家演示这个部分了，我还是在抱抱脸上给大家展示一下它的这个功能就可以了，对吧？好，今天呢我们就说这么多，关注我，做一个懂爱的人。